有些人一到冬天，天一冷，一吹个风就咳嗽不停，是怎么回事？中医讲到了肺主气，肺主皮毛嘛。肺这有句话叫做形寒饮冷伤肺。你的形体寒了或者饮凉了，都会伤到肺，肺为焦脏。我们冬天为什么穿那么厚啊？就是御寒的，就是防止这种外邪的侵袭。所以呢，冬天容易受凉，特别是有慢性肺病、慢性支气管炎啊、哮喘呀、慢阻肺的这些病人呢，更容易受凉，导致这个病情的加重。冬季空气中的雾霾又很大，这也是导致呼吸系统疾病发生加重的一个重要因素。所以冬季做好防寒保暖，预防感冒，远离雾霾，对保护我们的肺脏都非常有好处。